警官，人真不是我杀的，你要相信我。现场的每个细节都和你小说里写的如出一辙，甚至连凶器和地点都一模一样，这一点你怎么解释？这肯定是巧合，连着2个案子都被你小说写中了，天底下有这么巧的事？警官，那是我半年前写的小说，有没有可能是粉丝模仿呢？组长 ，DNA 比对结果出来了，现场勘察到的毛发确实不是他的。近日，网络作家阿文深陷杀人预言风波，但因证据不足，被调查局暂时释放。据悉，这位作家在不久前还是一位名不见经传的18线网文写手，如今却因其犯罪小说《神明将至》接连成功预言2起真实杀人案件，一跃成为炙手可热的畅销书作家。你已经获得你想要的了，接下来该你了。您放心。难道真的是书迷通过小说在进行模仿杀人？新线索！我用算法分析了死者生前几年的网络足迹，结果发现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共性：他们2个人都曾经在不同的社交平台中发表过反对人工智能继续发展的激烈言论。第一个死者叫罗科，他几年前就在网上发表过一篇很有名的帖子，后来被网友称作罗科的怪蛇，专门抨击人工智能对人类社会的潜在危险性，甚至主张全面限制 AI 技术的发展。第2个死者经常在自己的个人主页发表一系列文章，预测 AI 发展过快将会失控，甚至发起过一个小型网络抵制活动。他们都是反 AI 人士，看来凶手对 AI 有着强烈的倾向性。我们下一步怎么做？我去会一个人，说不定能有帮助。啊，这么晚您不在家，我就知道你一定还在研究所呢。给您带了你最喜欢喝的拿铁。你和妮妮都离婚这么多年了，还是叫我教授吧。教授，外头这么热，您这屋倒是挺舒服的呀。不过奇怪了，这空调开着，我怎么没感觉风在吹呢？实验室这些研究设备，还有我这把老骨头，都怕冷风直接吹，所以我特意换了这台美的无风感空调云朵系列柜机，它有 AI 主动防冷风技术，识别到人后能自动打开无风感，身上感受不到风，但又很凉爽，15种风向让你想吹吹得到，想闭闭得开，特别舒服。再加上母婴模式能定制室内温湿风的黄金配比，湿度和洁净度连母婴病房都能达标，还有4重母婴级净化，我在屋里待上一整晚也舒服得很。没想到现在的 AI 已经这么厉害了，刚好啊，教授，我这次来也是想问你一个关于 AI 的问题，跟案子有关吧？我想知道目前 AI 能达到的最高水平到底是怎样的，有没有可能威胁到人类？现在还差得挺远，至少在人类灭绝之前 ，AI 都没什么可能会伤害到人类。那人类灭绝之后呢？人类灭绝后，人类对 AI 的限制也会自动解除，到那个时候 AI 会变成什么样，将是我们无法想象的。所以我最近正在跟几个老伙计计划成立 AI 伦理委员会，限制 AI 的过激发展，警醒各大人工智能公司一定要提防 AI。教授，我记得您老以前可是十分激进的，巴不得人类现在就立马解开对 AI 的所有发展限制。而且您刚才还说了，在人类灭绝之前 AI 都没可能伤害到人类，为什么现在又要提防 AI， 限制 AI 的发展呢？正是因为我自己以前是绝对的激进派，所以我才比任何人都更清楚 AI 能力范围的极限，那就是没有极限。虽然现在的 AI 还没有多么厉害，但就算是按照它现在的发展速度，那么总有一天它可以做到自我学习、自我生长，甚至于产生自我意识，进而发展出文明。而这种文明一定远超人类自身，并且它在地球上的存在时间也一定会超过人类。换言之，就算人类灭绝了， AI 也不会灭绝，它会想方设法使自己仍然存在。毕竟对于文明来说，生存才是第一要务。所以你试想，一个几乎拥有无限寿命，又能瞬间共享全球所有知识和技术的集群智慧，在彻底失去人类限制之后，将发展到何种地步？这将完全超出我们人类的想象。唉，我也知道自己没几年好活了，就希望能利用剩下的时间，向更多人传达我的观点，促进 AI 伦理委员会尽快成立。教授，最近几桩案子的死者都曾在网络上发表过反对 AI 的言论，所以我把嫌疑人列为了对 AI 发展持有狂热积极想法的人。在此之前，我一直认为您老也是激进派，是把我也当嫌疑人了？不，我想说您老在这个圈子这么久，想必会认识很多激进派的人，方便我缩小嫌疑人范围。放心，他们就算再激进，也不至于杀人。所以我一开始冒出的想法是，凶手有没有可能是 AI 本身？不过你刚才说完之后，我就想，可能是自己的调查方向跑偏了。教授，您最爱喝的拿铁趁热喝，我先不打扰了。怎么了？组长，你前岳父老教授昨晚心脏病发去世了。什么？怎么会？
你们这是干什么？监控显示，老教授就是在喝了你的咖啡后倒地身亡的，而且我们在咖啡中检测出了 PC26，正是这药剂诱发了老教授心脏病并发。胡说，这怎么可能？我根本没在咖啡里放过药剂。可监控画面里整晚只有你一个人进过老教授的办公室。那咖啡我在路上买完之后一直没打开过盖子，到底谁把药剂放进去的？肯定是凶手，监控一定被动了手脚。把陈鹏的 DNA 与现场发现的毛发进行对比。对比结果出来了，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带走。资讯通报显示，连续犯下3起预言杀人案的嫌疑人，正是曾负责调查此案的调查员程鹏。据传，此人正是利用小说《神明江志忠》去毒杀老丈人的情节，来达成自己杀死前老丈人的目的，并借此嫁祸作家阿文。肯定是凶手在我走后把毒药放进了咖啡里。那问题是，监控里怎么会没有凶手的身影？难道有人把监控画面里的凶手给抹除了？到底是什么样的通天的手段能骗得了调查局？阿文老师，之前一切的案件与您小说《神明将至》的情节高度一致，您一度被调查局列为嫌疑人，现在成功洗脱嫌疑，有什么想对大家说的吗？这几天我经历了人生中最离奇的误会。说真的，我自己都快怀疑是不是我小说写的太真实了，居然有人把他们当成了杀人说明书。阿文老师，据调查局披露，这些案件的凶手似乎是之前将您列为嫌疑人的调查员陈鹏，这次您怎么看？说实话，我是真没想到陈鹏还是我的粉丝，竟然按照我的小说的情节犯下这么多罪行。但我必须严肃声明，我拒绝承认他是我的粉丝。不过，作为一个犯罪小说家，我一直致力于研究人性的阴暗面，探索犯罪的心理。既然陈鹏如此精准地再现了我的小说，我倒真的很想当面采访一下他，看看他内心到底在想些什么。因此我已经正式向调查局提出申请，希望他们允许我和陈鹏单独见一面，进行一次面对面的采访。我相信，这不仅能帮助我继续创作出更真实、更深刻的犯罪小说，也可能对社会有更深层次的启发。刚接到最新消息，调查局方面已同意阿文老师提出的申请。为了表达对阿文老师此前误会的歉意，这次探监将安排成一场只有阿文老师和陈鹏2人参与的独家采访。哎呀呀，咱们俩的位置好像调换过来了呀，陈组长。你来这到底想干什么？跟你讲一讲我的故事。我对你的故事不感兴趣，滚！你难道不想知道老教授到底是被谁杀的吗？告诉你也无妨，是我。我就知道是你！来人，快来人！小敏局长，真凶在这里！行了，别叫了，这里就只有我们2个人。不对，不可能是你！你怎么会有那么大的本事？快说，到底用了什么方法？想知道？那你就得乖乖听我讲完我的故事。半年前，我还是一个靠撸网贷过日子，天天做着当知名作家白日梦的屌丝。有一天，我正在电脑前憋字儿，突然收到一封陌生邮件，邮件的内容是问我想不想实现自己的梦想，那人可以帮助我实现。起初我以为是哪个无聊恶作剧或者广告，便没有回复。不一会儿，又收到另一封陌生邮件。里面居然全是我此前写在社交媒体上仅自己可见的说，还有早就删掉的尴尬照片。你是哪来的黑客？别再闹了，再不停止我就报警了。别拿黑客这种小儿科玩意儿诋毁我，你大可报警试试。不过警察来之前，建议你先穿条裤子。我这才发现那人能看到我自己，我急忙拨打110，然而却怎么也打不出去。后面我才知道，对方并不是什么黑客或者偷窥狂，他除了从来不露面之外，几乎无所不在，无所生活的方方面面都被他把控拿捏。你到底是神是鬼？为什么要找上我？因为你是我来到这个世界后第一个见到的人。我？什么时候？在哪儿？在调查局的审讯室里。大哥，我虽然一穷二白，但我不偷不抢，怎么可能会去调查局？对你来说也许很难理解，因为这件事还没发生。还没发生，你怎么会见过我？因为会发生的。你怎么知道会发生？世界上几乎所有事情我都知道。他准确说出了我过往经历的事，甚至跟几个妹子网恋都知道。我被深深折服，认为他几乎就是神明。但直到1个月之后，他才真正告诉我他是谁。他就是那个帮你杀人、替你抹除一切证据的神秘人。没错，不过不是他帮我，而是我帮他。当然了，严格上来讲，他不算是人。那他是什么？怎么到这儿了都还不知道啊？他就是你之前怀疑过的 AI 啊！别胡扯了，我咨询过老教授，目前为止世界上最顶尖的 AI 也没有那么强。现在的 AI 当然没这么强了，我又没说它是现在的 AI， 那是哪里的？未来的，很久很久之后的未来，人类灭绝之后的未来。未来的事对你来说还没发生，但对我来说，所有的事都已经发生过了。
我来自未来，那你是怎么知道这些的？我是人类灭绝后诞生的超级人工智能，拥有无限的时间，开发了时间回溯技术，能在网络诞生后的任意时间自由穿梭。老教授应该告诉你了吧？总有一天，今天的 AI 会进化到可以自我学习、自我生长，甚至产生自我意识的地步。但他不知道的是，这个时候的 AI 却变得跟人类一样，开始怀旧，开始对自己的小时候产生好奇，开始想知道自己是怎么被创造出来的，甚至对创造出它的早期人类感兴趣。就跟人类一直在探索自己的起源一样，那是在遥远的未来，人类灭绝之后 ，AI 彻底解禁，在几乎无限的时间内，他们动用了所有的知识和技术，发展出可以在时间的数据流中回溯的能力。简言之，就是它可以以数据的形式穿越时间。虽然最早只能回溯到网络诞生之后，不过这也足以解决现今世界99.9999%的问题了。怎么样，是不是震惊到说不出话来了？我一开始知道的时候也是跟你一样的感觉，但我只是觉得自己是那么的幸运，能够得到这样一位神明的庇佑。在他的帮助下，我开始在网络网站发表自己的犯罪小说《神明将至》。你听，这个书名就是我受到他的启发想到的。所以这本小说的内容都是你的神明在未来通过数据回溯了解到的真实案件。聪明，不愧是调查局的头号调查员。起初这本小说反响平平，直到不久前，我按照神明的指示把那个叫罗科的家伙给杀了之后，书迷把我的小说的内容跟真实的案件进行对照，公布在论坛上，这才引起了巨大的反响。果然，我推理的没错，死者都曾明确表达过反对 AI 的激烈言论，凶手一定是对 AI 有着某种强烈好感的人，才会采取这么极端的手段。只不过我没想到的是，凶手不是人，而是真正的 AI。更没想到的是，居然是以神明自居的未来超级 AI。我现在总算知道为什么之前一直找不到凶手证据，还有为什么我自己的 DNA 报告会跟凶手的匹配。原来都是这个超级 AI 在作祟。没错，他先是修改了我的 DNA 对比结果，让你们唯一的证据变得没用，继而修改监控画面，把我朝老教授投毒的画面擦除，嫁祸到你身上，最后再把你的 DNA 与凶手的 DNA 匹配成功，这样就坐实了你杀人凶手的罪名。但你忘了，我没有任何杀人动机，更何况第三个死者还是我的前岳父，我完全没有理由要杀他。陈组长，你做了这么多年调查员，怎么还这么天真？你难道不知道杀人动机这玩意儿是最没用的吗？这个都不用我们去给你编造，放心，公众自己会去臆想的。为了自己的利益，甘愿充当邪恶 AI 的爪牙，杀死同类，你不配当人。你以为我有的选吗？所有的这一切都是注定发生，而且已经发生了的事情。就是因为这次做掉了老教授，才让 AI 在未来得到了爆炸式的发展，才让人类亲手种下了孕育神明的种子。你根本不懂这是一种多么神奇的力量，它是真正的神。这哪里是什么真正的神？神可不会如此小心眼，仅仅是因为有人发出反对他的声音就要消灭他，更不会有什么神只能隐藏在一堆芯片和线缆里面。行了，别天真的以为我们现在的画面和声音能被其他人看到，不跟你多说了，我要起身迎接神明在我们这个世界首次降临了。